开幕时大爆红的美食公道博火锅，让人在千万级的装潢中享用各种山珍海味，但曾经的光景却……大家好，我是偷偷，我们现在来到台中这里了啦。然后在我旁边这间店叫郭影子，你各位啊，它这间店啊，它在开幕的时候大爆红啊，然后全台湾应该也是弄得说沸沸扬扬的，大家都知道了。它就是我们 Toys 它所开的火锅店啊。可是啊，我们在平日的晚餐场今天过来这边用餐哦，结果啊，已经距离开场有半小时了，整场只有坐了2桌的客人而已。哇，这个情景真的是，他这家店开幕的时候，我们不管怎么打电话都打不进来，订不到位置啊。可是现在已经过了2个月，它就变成这样子。还有说，我们今天有揪了2位朋友啦，我们等等啊，跟他们一起来这边体验看看，他这边表现会是如何啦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一起进去用餐吧 ，Go！那我们今天的伙伴是子谦，还有挖起奥的基欧。谢谢。他们服务很好还帮我们把这个汤装成一碗给我们。这个真的好香啊！这个真的超香的，我超爱的味道。这是花椒鸡汤哦，这个汤喝下去啊，有股浓郁的鸡汤香味啊，比起我们在家里自己弄啊，还要更加的浓郁那种味道。可是它这个鸡肉，我觉得它应该是煮进去没有煮很久哦，所以它这汤跟肉是分开来弄的吗？就感觉它只是穿汤完就直接丢进去。接下来这个是卤烩，哇，这个好像饮料店的卤烩哦。这颜色好特别哦，它就是好吃的炸豆腐啊，就跟我们平常吃那种可能台式拉面那种炸豆腐一样啊。可是人家是一份大概可能50-60块，它这个不知道多少钱。开胃小菜小黄瓜，它就是很常规、中规中矩的黄瓜而已。很像跟颜色深海。哇，它这个酸辣粉光是放在碗里，那个酸味就让我流满口水了。哇，好吃的。好香哦！它醋加偏多一点，它白醋有加比较多一些。我觉得太多了。按怎么蟹脚加一半整坨起来？它可能就是肌肉比较发达，它可能这个就是一只腿这样。整个 all in 的啦。那是那个吧？花椒，花椒是鱼的那个胶质吗？原来它是汤里面有加这个花椒，难怪我刚喝完嘴巴都哇黏踢踢耶。来，我们来试试看花椒。没想到是被撞到的部分。我想说怎么了？怎么发生什么事情了？ Oh my god， 你们都不烫，这感觉很烫，要小心哦。鱼豆腐，它这就是我们这火锅料理常见的鱼豆腐啊。你也许会觉得说，怎么听起来好像有点廉价的感觉啊？
可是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地方啊，它在台中的七期啊，那个装潢弄那么漂亮，服务又那么好啊，我觉得它一切价值都没问题的。还有我们今天有单点的饮料啦，来喝喝看这个冻柠茶。它这一杯饮料啊，里面真的有漂浮了一块柠檬角啊，可是它喝起来不知道为什么有点像是雀巢柠檬茶欸。你可以喝喝看啊，整个味道很雀巢。雀巢柠檬红茶。对啊，现在变台湾式飞享茶了，哦，对，是不是非常茶？我手上还有一瓶是不是这个味道？这什么肉啊？小酥肉，普通啦，我觉得蛮普通的感觉。接下来吃吃看这个小酥肉。这就是咸酥鸡啊。而且说它这个腌料风味啊，有点像我们在家里啊可以腌得出来那种家常风味，又有股淡淡的酱油香。完全不会播。哇，这实在太煞气了，直接整坨下去了。定啊，因为它煮烂之后，它也会那个自己分离的，就不用额外弄脏手在那边剥。鲍鱼，还有它这锅底里面呢、有这个像是9孔吧，就是非常的新鲜，Q 弹的。可是以今天这个价格来看呢、好像有点是理所当然的感觉。那我们蘸上招牌酱料，会辣的罂粟酱。我这酱料很川味，很川味吗？嗯它会很麻那种麻辣，就是辣而已。就辣。就可惜没有麻了，有麻的话，哇，那会更棒。那我们就用莲藕沾一般的罂粟酱。我觉得不要辣的味道反而比较明显呢、真的吗？哦，很香，很好吃哎。哇，我的汤好好喝哦。这个酱你觉得如何啊？我觉得这样其实蛮香的，然后它也不会重到就是压过原本食材的味道。酱香不香不重要，画面香才重那请要。问画面上有哪些东西比较香呢？我们就用这个南瓜沾沾看它的罂粟酱。它这里面是加花生粒哦，还有坚果跟孜然，坚果孜然哦，这个味道，哎、这一次很好吃哎，你真的可以吃哎，这个就有麻味了，反而辣的就没有麻。那我们拌饭吃吃看。它的酱直接拌饭也很好吃。Oh my god！ 接下来我们来吃吃看这个虾滑。刚刚他在我们前面帮我们把整个虾滑都挤进去，哇，这服务非常的周到哎。对啊。哦，来这边真的是吃服务的啊。它这个虾滑、我是觉得说，感觉就好像少了一股会让你感动的滋味。我们继续肉吃起来。哇，那整个汤底的味道都煮进来。它刚上的时候好像没有那么的入味。然后它刚上的时候就像水煮鸡肉一样而已。对对对。可是回归到今天这个价格，我反而觉得说，好像是它本来就应该要有的感觉。确实。确实。对。哎、这锅底1800耶，要死哦！ 1600哦1600
你有看到什么东西吗？水还在里面飘哎，这种不是水的，是水里面还有白色的东西飘。你有看到吗？有。还有刚刚店家以前帮我们换下一锅，然后他这锅一上来形式啊，竟然是一个干锅哎，它叫港式麻辣鸡煲。它重到我已经吃不到它其他的味道，就一种很重的酱味而已。完蛋了，比起刚第一锅来说，这锅好像就没有那么惊艳了。会不会等下夹整锅都没了，剩酱了？多导热时间可能再久一点，大概是15分钟左右。好，谢谢。后面再帮你做黑干。谢谢。但没有想到他今天这边竟然有这种港式干锅，然后结果他那个料夹一夹，哇，整锅好像就空了，对啊。就变成一般麻辣锅。然后就可以开始涮牛肉，没错，还有白虾，还有豆皮流到这一锅。哦，贵哦。我们喝喝看这个干锅弄出来的麻辣锅。它这个汤啊，它跟我以前年轻的时候在正东路吃的某一间小潘牛肉面啊，它汤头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味道，就是喝下去有种回甘的感觉。它这个让我燃起一股情怀的味道啊。可是我们今天这一锅1600吗？好像是哦。这个情怀味好像有点真的。好，谢谢。加个豆皮，让它下去泡一下这个汤汁，然后泡久一点，这样才会入味。看起来好香哦。肯定啊。哇，还有代客剥虾耶！对啊，好赞哦！不喜欢剥虾的福音，虾虾干杯！干杯！今天难得不用自己剥虾。就是虾。普通的白虾，普通白饭。对，就是该有的咸味也是都有了，可口感好像就是有稍微粉了一点点。那我刚有去他现场酱料区拿了一些葱，还有盐水啊。我们今天来吃点菜吧，吃起来。哇，它这汤头煮豆皮很好吃哎。哦，他直接吃他的干锅还好，直接喝汤也还好。可是煮到这豆皮，超香的，它整个豆皮都吸满了它整个汤汁，超级入味。可我觉得可以再放久一点。涮五谷牛小排教科书在这里，好不好？要这样子，不是我。有没有粉粉嫩嫩的，对不对？哦，7分熟，对啊，这样才香啊。 18年，对，18年的肉。还是你要那个更年轻的，比我年轻一点点。那比年轻应该是这个吧？3分熟就可以了吧？这是牛肉汤的那个。好，来，来，这是1分熟啊。我先吃吃看5分熟的。5分熟的刚刚好。哇，这个真的是有点粉嫩的。它就是刚好断生。哦，好。刚好断生。这个真的要包一下，就是你至少一定要包着那个酱。我觉得你的肉等下可以沾一下这个酱。这样也很好吃哎。对吧？我要喂观众吃，我帮你沾一点这个他们的罂粟酱。
来啊！我们刚刚本来想要点那个和牛，它好像六片吧，切6片200克，然后1000多块。 ，2200。 2200。放在购物车的话，想想，退掉好了。哇，不然我刚刚脑袋想是和牛片，然后铁板烧，我在想说那什么画面？我刚刚一直在想那是什么画面。袖珍菇，哦，它的菇也吸满了汤哎，很入味哎。谢谢。哇，我们甜点上桌了啊，然后它还有炸牛奶哦，杨枝甘露。 哇，我吃到那个鲜芒果块，它有口感，然后又香，也是好吃的呢。也是需要做打包的。对，老实说一件事，我觉得我吃到满口油味。天哪，这听起来就好油。那我来吃看这个炸牛奶。 我刚咬下这一口的时候啊，它的那个油味啊，直接在我嘴巴里炸开来，哎，哇，它这个真的吃起来非常的油，油到爆炸，哎，对啊，赶快配一口杨枝甘露啊，Oh my god， 不过 OK 啦，我们已经吃完所有东西了，那我来说说我们今天吃锅影子的想法吧。 你觉得今天我们这一餐这样体验感觉如何？以第一锅来讲，其实我蛮喜欢第一锅的那个花椒鸡。对，第一锅是我个人觉得它的汤头是非常浓郁的，然后也有满满的，就是你可以吃到满满的那种胶质感。我比较喜欢第二锅那个干锅的部分，因为那个鸡肉炒得很入味，然后那个肉是真的很嫩，然后后来他加那个高汤之后，煮肉真的超好吃，那还涮肉片。 OK 啊，各位，那你们听完他们的分享之后啊，那我来说说我们今天这个价格是多少啦？我们今天这一餐呢、我们用餐费用是60元呐、以这个价格啊，要你们在台中这种七期啊，这种哇富丽堂皇的地方用餐，你会想来这边吗？哇！可是我们今天这样吃完啊，我是觉得说，就像他们讲的、啊，从头到尾这样吃完啊，也许它的东西啊，都会有让你惊艳的地方啊。还有说那些食材啊，那都是用钱堆出来的、啊，那个好吃是很正常的，理所当然啦、它给我们的感觉，我今天是没有吃饱的感觉啦。哇，就差这么一点啊，一点点而已啦。可是如今以今天这个消费来看呢、我是觉得好像会让你觉得有那么一点点，好像体验感跟这个价位是有一点点搭不上边的啦。就如果他今天这分量啊，不要这么精致的话，我要回来吃，也许这个意愿会蛮高的啦，好不好？来，各位看这边，我所推荐的少天回流告诉我，告诉师傅啦，还有什么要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回这频道超级感谢我支持哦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啦，拜拜。